个回顾一下啊，有一个少年啊，10几岁的一个大孩子挖到胆脂瘤，当时这个骨膜上剩一块肉芽组织，几天以后回来复查，抗生素第2液用了几天啊，现在看这个肉芽组织消退的很明显啊，还有一点点轻微的这个凸起，大部分已经都退了，缩回去了，这块基本上就都平了啊，说明这个肉芽组织只是从骨膜的表面起来的，它不是从中耳突破出来的。因为胆脂瘤、外耳道胆脂瘤还有一类比较少见的啊，是从中耳突破过来的，或者是说突破进入到了中耳，这个就很麻烦了啊。这个病例通过复查基本上可以排除，因为骨膜的形态已经基本上恢复正常了。这是一个骨膜表面的真菌，这是个成年人啊，因为在对骨膜表面做操作的时候啊，这个刺激性比较大，很不舒服啊。不管是用吸引器也好，用钩针也好，用小钳子也好啊，它是有一定的不适感的。因为我们的骨膜非常的敏感，它平时是传递声波的震动，你想声音的这种震动都能引起骨膜的反应，那么金属的器械啊上去，那肯定是只会刺激性更强，所以只是对成年人或者年纪比较大的一些孩子之类的偶尔可以，小朋友就没戏了啊，稳定性不好。真菌啊，这种是考虑真菌，不是单纯的丁宁栓塞啊。而且越是在骨膜表面有这种真菌的，越是要怀疑啊，或者是说可以直接的推断日常的不良生活习惯啊，棉签的乱怼乱捅啊，这些把真菌带进去了，然后外耳道空间狭窄潮湿啊，真菌的这个种子啊孢子在合适的环境下开始生根发芽。这个道有点窄啊，如果宽敞的话，钩针使用的空间会闪转腾挪更方便一点，这个地儿空间差一点意思。小钳子上去撕啊，这个真菌的片呢，跟外耳道的皮肤它有一定的粘附性，这东西不能硬来啊，不能这个霸王硬上弓生往下接啊。那有的时候整个会带一层皮下来啊。这个我之前年轻那会儿刚上班比较猛啊，不知深浅，那会儿还没有会用耳内镜呢，多年以前就干过这种蠢事啊，拿镊子那会儿肉眼直视夹住了，直接就往外拽啊。然后教训很惨重啊，那个还好这个外耳道的皮肤啊，损伤以后修复很快，只要没有一些继发的感染啊，一些轻微的这种损伤，几天就能愈合好。这个道里边的空间大概也就是5-6毫米，感觉。
最后再用滴耳液啊，碳酸氢钠滴耳液啊，这个或者氧氟沙对，或者是那个双氧水都可以啊，就是不能用氧氟沙星。在有真菌的状态下，使用氧氟沙星只会更糟啊。碳酸氢钠滴耳液啊，或者是双氧水，外耳道清洗一下啊，然后最后把抗真菌的软膏啊整个灌进去。这种乳膏剂啊，大部分乳膏剂吸收会比较快，有一部分吸收慢一点，但是基本上都是可以的。至于吸收的快慢，大家可以在自己用之前啊，可以在手背上稍微擦一下。乳膏剂如果手上擦一点的话，1-2个小时就没了，那薄薄的一层。这种灌满的话，一般几天也就没有了。哦，这是一个儿童的丁宁栓塞啊。之前说过很多次，儿童的丁宁栓塞不能强来，要看孩子本身的配合程度。还有一点就是，孩子其实绝大多数啊，这个丁宁栓塞本身是不影响他的耳朵的任何功能，只是会干扰一些听力检测仪器的准确性。很多家长以为这个堵成这个样子会对耳朵造成什么威胁，其实是多虑了啊，它对耳朵的影响可以忽略不计。就是这种状态不做任何处理啊，孩子的听觉的功能啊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。而且就这种东西，你早清理晚清理区别不大。另外呢，大多数孩子在生长发育的过程当中会自然脱落，并不需要刻意的清理啊。只有极少数的儿童啊，先天性的或者是后天形成的中耳或者是一些内耳的疾病啊，这个出现了听力的下降。那么在进行听力检测啊，甚至是要进行助听器的验配的时候，才会考虑去清理外耳道啊。绝大多数的孩子是不需要的，只要孩子外耳道是干燥状态啊，日常的言语沟通没有异常，1岁儿童在1岁的时候啊，可以叫爸爸妈妈啊，家里的这种爷爷奶奶，这是一般是可以的。2岁的可以用说一些简短的句子。这个孩子右侧配合还可以，在左侧清理的时候出现了这种闪躲，因为确实不舒服。如果儿童的言语功能明显弱于同龄人啊，或者是以前没有问题，后来突然有事了才会刻意的去做一些耳科方面的检测啊。除此之外，都不要去动它，尤其是家长啊。刚才是小朋友的啊，那个小朋友因为配合的还可以比较好，那就给他清理掉啊。然后同样把道理讲给父母听啊，之后就别再乱动了。这是一个大人的外耳道的普通的丁宁栓塞，这个是一个纯天然没有任何后期的加工，没有没有这个棉签捅的痕迹啊。这种一般就一般就在外耳道的靠外侧的1/2到1/3区域清理完口上以后，鼓膜就会很清晰的显露出来。普通的丁宁栓塞这个人是双耳的2个耳朵都是。
清理比较简单啊。今天的视频更新就到这里结束啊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周四再见。这一周，周一是开始啊，到周四这一周基本上就快结束了，时间过得很快啊。好，我们周四再见。